来，你开好车，我给你。哦，来了，等你谢谢。你开呀，反正有行车记录仪的，抓了。大流的排放量降为0，而环保部督查通报却显示，辽宁省沈阳热电厂7号炉空气在线监测设施不正常运行，而超标排放、设污设施建设不完善或未正常运行等问题在燃。影响大面积不会太大，这里也就是银史记载就有趣，十四名故意说，我已经40了。停！怎么办？停啊！我知道啊，后面有车啊，怎么办？停哪里啊？怎么办？打电话叫119，快点，24.6这里，快点！靠腰那台车